懒洋洋，沸羊羊，慢羊羊，软绵绵，横太郎，灰太狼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离草因为我变得更长，天空因为我变得更蓝，大雁因为我变得柔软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，天再高心情一样奔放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心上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事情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摔倒站得起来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都会加入大侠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喜羊羊，美羊羊。百变发型。村长发明的除草飞镖好厉害呀！那是当然，那是当然。村长，你要负责，你要负责。我们羊族的毛发是自然生长出来的，我没有办法。我的头发回来了，回来了！我不管，我不管！村长，你要还我头发！别哭了，别哭了。试试这个吧，发型魔棒。有了发型魔棒，你想长什么发型都没问题。村长，既然可以换发型，倒不如给我换一个漂亮的。不行，给了你，你肯定闯祸啊！村长，你那智慧草挺不错的。村长的智慧草就是帅。就算是羡慕，大家也不要这么盯着人家看嘛，我会害羞的。这就是取笑我的结果。
羊，臭羊。再说一遍，这就是你取笑我的结果。哎呀！爸爸，这发型还蛮适合我的。好样的，喜羊羊！真好玩，村长也有发明成功的东西呀。我也这么觉得。好酷啊！哇，好漂亮啊！这个发型好有创意哦。那是当然，全靠村长给我的发型魔术棒。你这个发型真神奇，我也好想有一个。我们也好想要一个呢。好呀，一个发型一块蛋糕。哇，灰太狼！老婆，小羊在哪儿呢？在这儿。这种小把戏难不倒本大王。奇怪，为什么每次都能找到我们呢？难道懒羊羊，赶快把你的头发换掉啊！跟谁换呀？你居然敢戏弄本大王！哎呦！哎呀，我的王冠，我的王冠在哪儿呢？你笑，还不快帮我把王冠找回来！凡说到戴王冠者，无论什么事我都答应帮他做的。怎么了？要打叠蛋糕吗？给你们。懒羊羊，你怎么了？好可怕，大家都追着我跑。王冠在！你快醒醒啊！醒醒！懒羊羊，醒一醒啊！再不醒的话，就没蛋糕吃了。蛋糕在哪？喜羊羊。连可爱的小兔也骗我，我都不知道大家为什么要追我，我好害怕。一定是因为你头上的皇冠。喜羊羊，快救救我！
王冠，亲爱的小羊。为什么只跟着我，不跟灰太狼？谁来救救我？懒羊羊，我来救你喽！哎呀，懒羊羊，你再跑我就没命吃你了。我们在这儿，放下我，我是灰太狼，我们只认得皇冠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把头发还给我，我要我的头发。我终于明白你为什么不喜欢分状发型了，因为它实在太难看了，所以我就把它给剪掉了。那我以后不就变成秃头了？啊！我不要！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绿草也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变得更柔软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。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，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飞翔。就算会摔倒，站起来永远不会沮丧。在所有天气，拥有叫人大笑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羊、慢羊羊、软绵绵、红太狼、灰太狼，嘟哒哒，嘟哒哒。